高档餐厅里，我的老公刘东正对着一个年轻小姑娘含情脉脉，而小姑娘的眼神中充满着野性的挑逗。看到这一幕，我却并不伤心，甚至还有些窃喜，因为这是一场反击的开始。1个月前，儿子一大早就嚷嚷要去游乐园，儿子马上就要上小学了，这个夏天还真没怎么带孩子出去玩，于是跟刘东商量一起去游乐园。他睡眼朦胧答应，一翻身却又睡着了。儿子扑上去推他，我也各种催他，但就像一块死肉动也不动。他的手机响了，他的手机是放在床头柜上的，而我就站在床头柜边，于是顺手拿起手机，突然就被抢了过去。回头看到刘东神情异常，皱眉，有什么见不得人的电话？哪敢！刘东嘿嘿憨笑，捂住肚子，拿着手机冲进卫生间。儿子催得紧，刘东出来也表现得很积极，这事也就过去了。本以为他会陪我们娘俩痛痛快快玩一天，结果把我们送到地方，说公司有重要会议，撇下我们跑了。我不怀疑，恋爱10年，结婚8年，他对我呵护备至。要星星绝对不摘月亮，这样的好男人，我怎么能怀疑他？但是我看见了。都说恋爱中的女人是0智商，男人可能更傻。如果不傻，他明明知道我和儿子在游乐园，他还陪着那个女人过来。其实如果他晚一会过来，我也就看不到了。或许冥冥之中老天自有安排。我们回去打车的时候，我看到他的车重新开进停车场，我心中窃喜，刘东果然还是在意我的。但一个女人从他的车上跳下来，然后偎进他怀里，当时脑袋里嗡的一下就炸了。这个女人我认识，刘东曾经的下属李云，比刘东足足大了5岁，一个离异带孩子的老女人，但特别有小女人的娇气，非常表的那种。此时她几乎挂在刘东身上，嘴贴在刘东耳边说着什么，刘东的嘴都快裂成瓢了。第一念头就是冲上去狠狠扇那个女人。突然儿子拉住我的手，妈妈，车来了。我不能让儿子受伤害，把儿子送到娘家，借口有事就冲出来直奔游乐园。不能白白便宜那对狗男女，我要让那对狗男女身败名裂。但我找不到那对狗男女了。我给刘东打电话，我感觉如果不发泄出来，我真要疯了。我想哭，却强忍。从小到大，我从来不是用眼泪解决问题。手机那边传出音乐声，我深吸一口气吐出，再深吸一口气，手机接通，我也冷静下来，只说了一句：打错了，你忙吧，就挂断了电话。仅存的一点理智告诉我，现在这种情形，撕破脸对我没有一丝好处。我是要让那对狗男女身败名裂，要让他们再没有翻身的机会，但不是拿他们的错误来委屈自己。回到家中，看着挂在客厅那大大的结婚照，恶从心来，扑上去狠狠摔在地上，巨响中一片粉碎。刘东回来的时候，我已经打扫干净，安静地坐在那片空白之下。今天真累啊。刘东打着哈欠走进浴室，手机也自然拿进去。他出来看看我，说了句睡吧，就走进卧室。他始终没有发现那挂了10年的结婚照没了，心底最后一丝柔软被我彻底摒弃了。我组织了一次同学聚会，小规模的。在刘东呼呼大睡的时候，我仔细考虑，如果离婚，自己到底有多少胜算。最后发现，我有可能什么都拿不到。公司是刘东的名字，房子是我和刘东的名字，而我，一个做了8年的家庭主妇，甚至没有资格去争夺儿子的抚养权。所以，刘东才会肆无忌惮的家中红旗不倒，外面彩旗飘飘。而他能拥有这一切，全拜我娘家的资助。我怎么可能再让他称心如意？这些同学，有我最好的朋友林丽，有我曾经的追求者杜明，还有几个关系一般但比较有心机的同学。我是家中的独子，父母年岁已大，所有的事情我只能靠自己。聚会上，我强作欢颜，给大家敬酒，但他们3杯没过，我已经喝掉大半瓶，借着酒劲趴在那里抽泣。
杜明过来询问，这个时候林丽出面，欲言又止的样子。大家都是成年人，立刻心知肚明。说说吧。杜明端起酒杯，一饮而尽，抬起头，双眼通红看着杜明，泪珠一滴滴滑下。只要不违法不违规，你尽管开口。杜明是某上市公司的副总，刘东公司60%的业务全来源于此。当然，这也是我牵的线。但我也明白，这其中的好处绝不是一份逝去的无疾而终的感情所能取代的。于是忍住抽噎，拉住他的胳膊，说了一些话。最后，我还是很诚意地表达了感谢。老同学，谢谢你。杜明开了口，其他的同学自然也不甘落后，纷纷表示只要需要，一定两肋插刀。聚会很温馨地结束了。深夜，林丽发来几张照片，角度挑得真好，不愧是专业的摄影师。她刻意地将我和杜明在一起说话吃饭的样子拍了下来。我微然一笑，好戏开始了。这几天刘东回来得很晚，神情也特别的疲惫，有几次拉着我刚说出一句，我立刻就转移话题。什么要去辅导儿子功课了，儿子要洗澡，儿子要睡觉，绝不给他开口的机会。而且他还破天荒的想要和我重温从前的运动时光。这在半个月前，我还时不时的暗示过他，该交公粮了。他不是装死就是装睡。现在，我嫌你脏。我知道发生了什么，但我装着什么都不知道。林丽把我们同学聚会的照片发在同学群里，里面自然有她精心挑选角度拍的那几张。而别有用心的同学发给了杜明的老婆。我知道是谁，这个年头就是这样，会趋炎附势的人绝不会放过任何一个机会。从前那个同学没有少嚼我的舌根，但现在我非常感谢他，真的，我得好好请他吃一顿饭。虽然我做了8年的家庭妇女，但经济上还是自由的，所以上千块的护肤品我还是用得起。再加上也没有经历过风吹日晒，皮肤也还弹性柔嫩。我是个自律的人，身材也管理到位。一袭长裙，看似随意，却是精心打扮的妆容，出现在餐厅门口的时候，注目率挺高。杜鹃，我亲热地拉着那个女同学，好一通夸。我跟杜鹃聊了许多从前的事情，尤其是我和杜明之间的一些小插曲，貌似是在跟老同学聊天。但我知道，在不远的地方，一个女人若有所思地盯着我，我却感受不到她的任何情绪，我心里有些没底。这个女人就是杜明的老婆岳芳。能嫁给杜明人，不是只凭着美貌和智商，更重要的是实力。岳芳就是这样的女人。我不认识她，但我需要认识她。我很清楚，作为老同学，杜明是可以帮我一把，但作为男女关系，我不愿意跟他有任何牵扯。同学们都知道，杜明能有现在的成就，完全拜他老丈人所赐。所以，如果能够结识岳芳，我的报仇计划才会更完美。跟杜鹃吃完这顿饭，我等着岳芳来找我。虽说我只是个家庭主妇，但依然风韵犹存。而且再加上我和杜明从前的关系，岳芳不可能置之不理。同时，我手里还有一个秘密，一个关于杜明的秘密，但我心里并没有太大的把握，于是做了2个计划。如果岳芳不出现，那我只能依靠杜明；如果岳芳出现，那真是老天都在帮我。第1天没有任何动静，我也是一如往常接送孩子、买菜煮饭，只不同的是，我打扮的时候比平时要长些，偶尔还会拿着手机站在路边发个呆，嘴角露出一丝傻笑。林丽说我这个样子确实像恋爱时的傻子，但我其实在赌岳芳一定会出现。平静，杜鹃给我打电话说岳芳想约我吃饭。我长吐了一口气，悬着的心终于放下来了。我故意化了一个憔悴妆，看起来像是过得很不好的样子。岳芳看到我，第1句就是你想要的我可以给你。短短几天，他已经看懂我的所为。我哭了，一半为了博取同情，另一半也是压抑太久。如果再不释放，我真怕没报复成刘东，自己先疯掉了。岳芳让杜鹃先离开，
安静地看着我哭花了妆，哭得抽不上来气，最后慢慢平静下来。他这才递过纸巾：“你比那些女人聪明。”杜明给我打电话：“老同学，我把刘东公司的业务全抽回来了。我这可全都是为了你啊。”他的意思我明白，好处没了，至少应该有点其他方面的补偿。我冷笑，天底下的男人真都一个德性。我把他的话给录音保存下来。我知道是谁在幕后主刀。买了一套最高端的迪奥化妆品，托杜鹃给月芳送去。我的目的并不是把公司搞垮，这里面的注册资金有2/3是我娘家的资产，是父母的拆迁款。我可不能让父母的钱打了水漂。我现在只是想让刘东先焦虑一下公司的事情，我才有机会去报复那个老女人。等到她生不如死，我再来对付刘东。所以业务这条线，我不能让她死掉。其实送过去，我也是揪着心，月芳是什么样的身份，或许她根本看不上眼。但几万块的化妆品，我自己也真没舍得用。杜鹃回话说月芳收了，我这才松了口气，约林丽出来商讨下一步的计划。都说女人是感性的，是柔软的，但如果被逼急了，绝对什么事都能干出来。比如我并不打算直接跟刘东硬杠，毕竟很多东西靠强势是拿不回来的。我要靠李云去帮我拿回来。林丽已经帮我调查过，李云今年40岁，离婚7年，有一个19岁的女儿乐乐，正在读幼师。而他和刘东的关系正是闹离婚的时候开始的，也就是说，他和刘东在一起7年多了。而我儿子今年7岁，也就是说，从我怀孕开始，刘东就已经过着家中7家外妾的风流日子，真是恶心至极。我对他更有一种赶尽杀绝的憎恨。林丽同情地看着我，从手机翻出几张照片。乐乐这个19岁的小姑娘，尽管长相一般，但还是有年轻的资本，笑得很阳光很青春。这样做会不会有些太丧天良了？那你可以装着什么都没发生。林丽呵呵一笑，我还有活，先走了。但愿吧。一句话，我也下定了决心，只希望这样做不会伤害到这个女孩，毕竟我也是位母亲。之后，刘东接电话的时候变得更加小心翼翼，但无论他躲在哪个角落，我都能听到，因为我在家里装了有声摄像头，他做什么说什么我都清清楚楚。电话不是李云打来的，语气明显不对，像哄孩子一样。我把几个卡哇伊玩偶扔在刘东的车里，在前后排的椅缝里塞了几个没拆封的激情保护，我就等着看戏了。老虎都有打盹的时候，更何况刘东现在要招架2个女人，还要处理公司的事情。趁他睡着的时候，我偷偷用他的人面识别解锁手机，想要给乐乐发消息，却万万没想到，刘东的手机里早已隐藏着一个震碎我3观的大秘密。他早已和乐乐这个孩子勾搭在一起了，压根不需要我去撺掇了。而且2人的聊天记录直接让我震惊。乐乐，大叔一直都想要个女儿，可惜不能如愿，你愿意做大叔的女儿吗？大叔，在我心里，我一直都把你当成亲爸爸。乖女儿，今天在学校怎么样？有没有好好吃饭？大叔爸爸，你说要带我出去吃大餐的，什么时候啊？好，明天大叔就带你去，不过大叔太忙了，你到时候提醒大叔一下呀。早在1个月前，我还坚信刘东是为我守身如玉的好男人，而现在我却更愿意相信苍蝇不叮无缝的蛋。我默默地将手机恢复到阅读时候的原样，放了回去，只是把2人聊天记录的餐厅名字告诉了林丽。林丽很快回复了我几个字：天助我也。我知道他会安排好一切。一夜无眠。第2天，我提早准备了一切，去了那个餐厅。这家高档餐厅正巧是林丽的一个铁粉开的。林丽要了一个包间，又给老板嘀咕几句，然后冲我做了个 OK 的手势。刘东果然带着那个小姑娘来了。19岁的孩子确实青春有活力，穿着也时尚暴露。此时他毫不避讳，抱着刘东的胳膊，
人都快要钻进刘东怀里了。老板把他们带进事先准备好的包间，关上房门。你打过电话了吗？看林丽拿出手机，调整着刘东包间摄像头的角度，忍不住问了一句：我办事需要你操心吗？一块牛排扔在我盘子里，安心吃你的吧，都瘦得没人样了。不愧是好闺蜜，太懂我了。那边刘东满眼慈爱地盯着乐乐，但凭着女人的直觉，能看出这眼神的深处却是浓烈的欲望和兽性。而小姑娘看刘东的眼神也是炽热的、野性的，充满着挑逗。我觉得他们已经不清白了。低头咬了一口牛排，林丽小声道：来了来了。李云黑着脸冲进餐厅，四下打量。站在一边的老板突然拉住一个服务员，没头没脑地来了一句：现在的小孩真是不得了，那么小却找了个老头子，可惜一朵鲜花插在牛粪上了。李云不傻，立刻问老板：那个小姑娘在哪里？老板挠挠嘴，摇摇头，走开了。李云一脚踹开包间的门，扑上去，一手揪着刘东的耳朵，另一只手张开就挠。旁边乐乐还要拉，被李云劈脸一个耳光打得嘴角流血，再反过来继续撕挠。终究刘东是个男人，力气要大许多，用力把李云按在位子上，大声质问他想要干嘛？请孩子吃顿饭有什么错了？还说他是小人之心。见两人一脸清白的样子，李云脸色缓和下来，拉着女儿上下打量，最后狐疑道：真的只是吃饭？神经病！乐乐气得把手机直接摔在地上，转身跑出包间。林丽撇撇嘴：就这也叫好戏？别着急呀。我笑着又插起一块牛排，送到嘴里，恶狠狠地嚼着。真正的大戏还没来呢，夜很深了，刘东还没有回来。我舒服地躺在床上，拿着手机看好戏。李云坐在刘东的车里，厚重的粉底盖不住满脸的黑青。他情绪激动，大叫着，从口型中可以看出，他已经喷出成串的脏字，泪水从眼里涌出，在脸上划出几道沟壑。是的，我在刘东的车里也装了摄像头，直接连麦手机。刘东在拼命解释，还好心地从后座拿纸巾给李云，但不巧，却带出一个没拆封的小可爱。李云眼神变得凶狠起来，他立刻向后面看去，估计那也是他们经常风流的地方。他的视线落在座位一角，那个被撕开的小可爱，我放得比较显眼。你这个畜生！刘东的脸上立刻又多了3道挠痕。刘东还想按住李云，但此时的李云估计已经气疯了，张嘴就咬，抬手就挠，嚎叫声吸引路人都忍不住地过来观看。我忍不住想笑，但同时又有些悲哀，因为刘东在跟路人解释，两口子吵架，走吧走吧，没什么好看的。把手机扔在一边，不想再看。门锁响了，刘东回来了。我把头埋在枕头里，装作睡着的样子。他蹑手蹑脚走进来，在床边似乎站了一会儿，突然从后面抱住我脸颊贴过来。老婆，如同吞了蟑螂一样恶心，一副吓醒的样子，挣脱他的双臂跳到门边。你干嘛？老婆，是我。刘东以为我真吓着了，还想要过来抱我。我摆摆手，你身上什么味这么难闻？赶紧去洗澡吧。老婆，他却更加腻歪，而我借口儿子醒了，赶紧就跑出屋。我能听到他倒在床上的声音，能听到他重重的叹气声。我知道他现在就像热锅上的蚂蚁，着急想要找个救命的稻草，而我就是那根稻草。但我却想看着他被烫死。关门，并且反锁住，躺下之后习惯地去拿手机，心里咯噔一下。手机放在那屋了，而我的手机没有密码，当时汗就出来了。这种时候，儿子对不起了，在儿子屁股上狠狠拧了一把，儿子不明所以，痛得大哭起来。刘东，刘东，你快来看看儿子怎么了！趁着刘东过来抱儿子的空档，我赶紧把手机拿过来塞进睡衣口袋，还是有些担心，怕刘东看到那些信息。如果那样的话，我真的是必输无疑。看刘东的样子，又似乎并没有发现什么，但我能相信他吗？
情形对我有些不利。刘东把儿子送回他妈家，报了一个7天7夜的情侣旅游团，美名曰要跟我好好享受一下二人世界。二人世界，据我所知，公司的业绩已经持续直线下滑。刘东这个时候不应该想法保住公司，怎么还有闲情逸致和我共享二人世界？而且我并不打算和这个男人单独出去。真的，一想到他和那个老女人，我就如吞了几百只苍蝇一样恶心。我安排了一个小意外，脚扭伤住院了。他楼上楼下背着我检查，每天不重样的饭菜热腾腾的送到面前。我以为刘东会借着这个机会跟李云出去好好鬼混一番，但刘东却不分昼夜守在我床边。如果不是知道他的丑事，我真的以为他还是那个好男人。但这里面肯定是有他的目的。果然，在我出院的第1晚，他突然跪在我面前，哀求我帮帮他。老婆，是我鬼迷心窍，被那个老女人骗了。老婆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原谅我吧。他痛哭流涕，而我也知道他偷看了我的手机，但好在他和乐乐一起吃饭的视频我给删除了。我和林丽的对话也是随时删除，只有他和李云在汽车里的视频是我大意了。我问他，如果我不愿意帮他呢？刘东坐在那里狠狠地抽了一根烟。那咱们就来个鱼死网破吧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别想再看儿子一眼。他知道我的软肋，刘东的决然让我更加坚定地报复他。表面上我答应刘东会帮他把公司的业务重新拉回来，但毕竟只是同学关系，人家也不可能什么都听我的。他会听的。刘东盯着我露出奸笑，眼神中的贪婪阴森让我寒彻入骨。男人一旦狠毒起来，真的没有女人的活路。刘东的计划很简单，让我去勾引杜明，把业务拿回来。老婆，这个公司不是我一个人的，是咱爸咱妈的拆迁款，是咱全家的希望。你也不会眼睁睁看着他倒闭，对吗？是的，我不会看着他倒闭。我装着为难的答应下来。我化了精致的妆容，衣着也是特意搭配。8年的家庭女人生涯，让我很难得如此认真地打扮自己。刘东看得眼睛发直，想要来搂抱我，却被我一把推开。你还想不想拿回业务？我并没有去找杜明，我给岳芳发了条信息，只有一句话：妹妹，请你帮帮我。咖啡厅里，岳芳饶有兴趣地看着我。我已经帮过你了，做人不能这么贪心。我没有贪心，我只想拿回属于自己的东西，包括杜明。我摇头，我用一个秘密跟你交换。岳芳淡笑，摇头。我慢慢拿出一张照片，岳芳只扫了一眼，身体没动，但脸色已经完全变了。我告诉刘东，想要拿回业务并不难，但杜明要求公司的股份必须在我名下，否则他就给别人。刘东犹豫，现在公司的股份大部分在他名下，而我尽管有2/3的资金注入，但股份少得可怜。如果全部转到我的名下，他可就一无所有了。刘东给杜明打了电话，杜明自然态度明确，业务我只给信得过的人，至于你，我不相信。我也做出无所谓的态度。法人是你，总经理也是你，股份即使转到我名下，我和你是夫妻，也等于是夫妻共同财产。你没损失，我也没好处。既然你不愿意，那就算了，我还不愿意做那丢人现眼的事呢。刘东还在犹豫，但公司的状况可不给他犹豫的时间。要说男人最坚强的靠山，真就是金钱。如果公司倒闭了，我是有所损失，但父母好歹还有些存款，我也可以衣食无忧的生活。毕竟我只是个女人，没有野心。但刘东可就不同了。公司倒闭，他所拥有的一切，包括花天酒地的生活、糜烂的婚外情，以及哄小姑娘的经济来源，他可就一无所有了。而且我的软肋握在他的手里，他认为我跑不出他的手掌心。刘东把公司50%的股份转在了我的名下，加上我自己和父母的那些，我握着公司70%的股份，而刘东手里只有10%，这些足够了。明面上是杜明把业务慢慢又交给我们公司，
但其实幕后是岳芳在操作。当公司重新又走上正轨的时候，我把秘密告诉了岳芳。林丽是我的好朋友，也是一名出色的摄影师，但更多的人都喜欢叫她狗仔。这个女人真就像狗一样，特别会找那些隐私来拍。比如她拍某女星和某男星的约会，放到网上一下子就火了。又比如她拍杜明和杜鹃一起牵着一个小女孩的照片，那个小女孩活脱脱杜明的模样。而岳芳只有一个儿子。岳芳的冷静超出我的想象，她看着我，我要全部的照片。小事一桩，我把所有杜明出轨的证据给了岳芳。公司效益稳定下来，刘东不安分又蠢蠢欲动起来。但这次他的目标显然不是那个老女人，他和乐乐那个小姑娘的约会越来越频繁了。表面上我似乎什么都不在意，但他的一举一动全在我的视线下进行。他陪着乐乐逛公园、看电影、逛商场，买各种时尚的电子商品、品牌衣服，花起钱来毫不手软。而小姑娘对他的依赖也越来越深。一开始的时候，我还跟林丽说，这样会害了人家小姑娘的。我们想要撺掇两人勾搭在一起，却没想到他们早已勾搭上了。而且，就算不是刘东，这个小姑娘也会被别的老男人带走，本性如此，基因如此。两人越来越亲密，直到刘东告诉我，他要出差半个月，让我有空也去公司走走，监督一下。我知道收网的时候到了。我从婆婆那里把儿子抢过来，连夜送到远在外市的外婆家里，请舅舅们帮忙看护。我虽然是独生子女，但我有5位舅舅、7位表兄弟。然后我收集好所有的证据，起草了一份离婚协议，最后再到公司召开了一次董事会议，秘密播放一部分视频。董事成员一片哗然。接下来就是静待刘东逍遥完回来。刘东回来了，不是半个月，而是差不多1个月的时间，鼻青脸肿，腿也瘸了。我没有问他原因，因为我知道发生了什么。我拿出离婚协议，老婆，刘东还想再给我打亲情牌，签字吧。我递给他一支笔，对你也有好处。休想！刘东露出恶毒的眼神，脸也狰狞凶狠。你别以为自己赢了，我不签字，你什么也拿不到。我笑，这个男人真是愚蠢，事情已经到了这个地步，他还看不透吗？他扬着拳头就冲我过来。我3个表兄弟从卧室出来，架住他，直接扔出屋子。刘东自然不能善罢甘休，跑到公司要把我的股份全部拿回去，威胁要让我一辈子看不到儿子。闹得真好。我让保安按住他，开始放录像。这是林丽传给我的视频，说真的，我也是大开了眼界。刘东所谓的出差半个月，其实就是准备带着乐乐出去风流快活。毕竟他付出了，总要拿点回报。这个男人从不愿意做亏本的买卖。他们到达那个美丽的城市第1天，玩的是真开心。刘东还豪掷好几万，给乐乐买喜欢的东西。晚上，刘东让乐乐在房间里等他，而他去吃了一些补药。虽然刘东只有35岁，但面对只有19岁的小姑娘，他自然想要表现得更好。3粒药丸吞进去，刘东只穿着一件睡衣，春风满面地去敲乐乐的门。门开了，他以为里面等待他的是惊喜，但是一个5大3粗的男人出现在他面前。没等刘东质问，对方直接一拳就把他放倒，然后拖进房间里，还有2个男人在等着他。那一晚真可以说是刘东最黑暗的时刻。刘东被3个男人打得死去活来，哭爹喊娘。而其中那个中年男人下手尤其狠，专往刘东的命根子狠攻。要知道，刘东可是吃了补药的，那药性一发作，哪管你是挨揍还是快活，这一脚脚踹的刘东差点就此归西了。他在外地那些日子，每天的安排大概就是挨揍，然后花钱请揍他的人吃饭，然后再挨揍。起初他以为是得罪了什么人，还暗憋着一口气，想等回来再报仇。后来直到有一天，乐乐忍不住喊了一声“爸爸”，不能再打了，再打就出人命了。刘东这才知道，那个中年男人竟然是乐乐的爸爸韩强。
临走的时候，韩强告诉刘东，以后再敢打他前妻和女儿的主意，他就让刘东永远当太监。然后拖着不情愿的韩乐乐走了。刘东养了差不多半个多月，才算有个人样的回来。他一路上都在反思自己到底哪里出了纰漏，能让韩强追到外室去揍他。直到我拿出离婚协议，他立刻就明白了。是的，一切都是我做的。我把他和韩乐乐的每次约会视频都发给了韩强。不要问我怎么找到的韩强，城市就这么大，除非你不愿意找，否则没有找不到的人。当然，如果只是单纯的约会，韩强或许不会被激怒。他或许以为女儿大了，找个男朋友是正常的，虽然对方老了一些。但当他看到刘东还在和他前妻有约会，韩强怒了。哪怕离婚这么久，看到自己的小白菜被一头道德败坏的野猪给拱了，任何一位父亲都会屠猪。此时的刘东已经彻底失去理智，他所有的丑事都被一点点地放出来。再看一遍这些视频的时候，我真是万分感谢林丽这位好闺蜜。她当一个小小的摄像师真是太屈才了，每个角度每个画面都那么的意味深长。公司员工一片哗然。虽然劈腿在现今这个世界是再正常不过的现象，但一向都是以阴晦形式出现。像这样正大光明的看着一对狗男女偷情，震慑程度绝不亚于当众播放一部牙买蝶的毛片。毕竟我是个女人，尽管再憎恨刘东，最后还是想留一些情面。比如我拿着离婚协议，如果刘东认真的看完，会发现我把房子和10%的公司股份留给了他，算起来也是一笔不小的数目。又比如他能心平气和地承认自己的错误，我也会保留让他探望儿子的权利。但最终他什么也没有，他挂在嘴边始终就一句话：臭女人，我会让你不得好死。我把证据拿到法院，已无过错一方提起离婚送诉。刘东净身出户，公司的股份全部被我以低价买了过来，儿子的抚养权在我手里。鉴于他狂暴的表现，法官取消他探望的资格。至于房子，我坚决不要，但因为有我们双方的名字，他以市价买下属于我的那一半。而这些钱正好是他公司股份的全部。其实他可以不买，因为我已经搬了出去，但他不买，房子就无法再进行买卖。我是无所谓，但刘东却不行。刘东除了那套房子，已经一无所有了，断绝了所有的联系。我以为从此再不会见到刘东这个人，却没想到最终以这种方式见到他。那天我把儿子送去学校，刚要离开，远远就看到一群人围在那里。本来我是不喜欢看热闹的，但那天总有一种异样的感觉，忍不住就凑过去。一群人在殴打一个人，起初挨打的人是趴在地上，后来有人踢了他一脚，他痛苦呻吟地翻过身来。是刘东，尽管邋里邋遢，尽管满脸是血，但我认出来他就是刘东。林丽后来告诉我，刘东最后那栋房子也没保住。李云和前夫打上门去，说乐乐根本还不到18岁，刘东涉嫌强奸要去告他，要想不坐牢就赔偿。最后刘东只能把房子卖了，钱给李云，那两口子才算放过刘东。什么也没有了。刘东每天借酒浇愁，喝醉了就骂我骂李云，唯独从不骂自己。在他心里，所有的一切都是别人造成的，而他是无辜的。至于乐乐，他尝到了金钱的甜头，先是把刘东赔偿的钱偷出来挥霍，而后经常跟一些老男人在外面鬼混，最终因为怀孕流产被学校开除。而这个小姑娘并不思悔改，每天还想着如何跟母亲抢男人，如何让男人给她买手机、买平板，让作为母亲的李云时刻处于精神崩溃边缘。当然还有杜明，越方比我要精明100倍，也更有手段。所以我想杜明的日子可能比刘东还要难过吧。佛曰：一切诸果皆从因起，一切诸报皆从业起。所以善恶皆有报，